大家问千万字，逐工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有一句话讲：假话会假，假米会减。这意思就是讲，若是请人传话，有可能会加讲一款有空无损、有诶无诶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，这读做假，假话假，读过也假。第三条，读假这是读背音，假意思就是暂时依附，像讲甲钱暂时放伫咧银行，咱讲是假钱。存款簿啊，或者假金簿啊。另外，还有一款依附伫咧动物花栽内外糖，或者假生糖。另外，假生啊，会当讲是假生糖，嘛会当讲是一款假生啊海蟹。另外，这个假嘛有传达言语、传达批，或者是讲心意的意思，像讲传话或者假话。若是假送批信，就是假批。还佫有原形，古早讲是假做。这里文音读做记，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假声，意思就是传话，嘛会当讲是假话、假嘴。另外，这个假声嘛有放声、放刁的意思。第二个词读做假卡，意思就是留伫人引导大，也就是假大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阿明大卡拄拄出业，上北食头路，也未找到工课，暂时假卡伫咧阿叔引导。若是有啥物款的困难，伊就请老爸假声，请阿叔来斗骹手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假，另外文音读做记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